伫咧顶礼拜是高雄因为落大雨，地区真侪所在拢有淹水，其中我近丁清湖也就是大碧湖这几个路口呢是淹较上严重。市政府是认为这落雨，这个雨落了伤过大，超过排水设计量。毋过民意代表说是认为这大碧湖已经1年外无去清，这或者水源全部填出来。也那淡水公司是驳回讲这是设备过样，毋过落尾去检测这数值拢是正常的。针对这款的讲法，民意代表是无法度接受。机车倒伫水内底，高雄17因为大雨造成真侪所在淹水，其中以大碧湖附近的本馆路上严重。虽然市府认为淹水是因为雨量超过排水设计量，但有民代将淹水的原因指向大碧湖已经550天无清理土刷，才会造成水位超标溢出来。澄清湖的有效容量水位呢为17.8公尺，由于长达550天没有清淤，蓄水量呢减少。所以8月17号呢，当日早上7点呢，大雨一来，水位竟高达到17.93公尺。南水局网站迄天透早7点，大碧湖水位是超标的17.93公尺，后来佫改成比满水位加17.25公尺。后民代怀疑资料封改过，淡水公司回应大碧湖今年到5月已经清出12万立方公尺的土砂，主要资料是因为设备故障造成。当天是有雷击。所以导致我们这个异味计有故障。那经过我们人工量测，当天的这个最高水位大概也只介于17.4到17.5中间而已，所以也没有到达这个溢流水位。那个时候呢，雨已经停了，该溢流的水也流出去了，那当然会测到安全的水位。台水的讲法，民代无啥相信，因为将超标撒互设备故障伤离谱。而且虽然落几啊天的雨，日一透早大碧湖水位犹原无悬，部分沙洲现出来。民代指大碧湖目前土砂积了也是真严重，呼吁台水赶紧处理，嘛希望市府厘清真相，互市民一个交代。记者陈环宇、柯正俊高雄报道。